公厕风用笔，线条有弹性。
这个就是我们用鬼脸村的时候然后画的一个作品，一幅作品，这都是那种园林那种石头啊，这个石灰岩的石头突出它的特点，什么特点呢？这个怪啊，比如说宋透漏秀，突出这个特点，边村边远啊，边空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画的时候呢，也要掌握这个笔法，不断的练习，不断的掌握，这样呢才能画山水画呢得心应手，遇到什么情况呢，就是用什么手法去了表现去，这个作品一会干了之后会上上颜色，效果能好一点。